大家好，这是4月20号下午的4:50，我们来听一听周深的《大雨将至》。不相见，那一人，那一年，中国新歌声，也不愿我们错过的流年。某一年，某一年，最留恋谁？这比较青涩啊。擦过肩，就别缘分的争辩。若不是那一眼辗转的相思，爱一人又迷失不自知。到如今满城风雨也别解释，用遍天下的钥匙难解一生的潮湿。那一将至，满地尘世人间的天光或是多年以后，每段故事原来结尾都相似。别说谁，别说那是回忆，就牵上的纸，那是离散终究有周而复始。大雨将至，满地尘世从前的电光火石，多年以后，每段故事原来结尾又相似。别说谁，别说那是回忆，就牵长的纸，可是离散终究有周而复始。可是离散终究有周而复始。好，谢谢。大雨将至，这是周深的《大雨将至》。这是早期的在中国新歌声，这是网络直播，是不是周深当年3届邀请他，前2次都邀请他，他一直没有参加。这时候周深还是一块璞玉，就是还是充满不自信，只是经过这么几年的发展，最后遇到了伯乐。他的伯乐有一个高晓松是他的伯乐，所以说我们来欣赏一下周深《大雨将至》，青涩的周深，我们依然喜欢。谢谢收看，拜拜。